哭了好吗？哭的眼睛都肿了，就不好看了。这段演练也太绝了吧！孟华露、刘亦菲哭成泪人，陈晓心疼不已，立马送吻安慰。好料好会呀！更酥的是，吻完小嘴，她又吻了脸颊，把神仙姐姐脸上的眼泪给消灭掉，然后深情告白：咸咸的，以后别再哭了，哭的眼睛都肿了，就不好看了。天哪，太会了！换个人演都会油腻，可陈晓、刘亦菲这一段完全去油，顾盼生辉 ，YYDS。同学们，我喜欢你。他很喜欢一次性的一些交流，摩擦出的一些火花，其实我也喜欢，所以说有一种怎么说一拍即合。谢谢了。